Rise Movement 创始人之一与负责人。从小在澳洲长大，因着亚裔的家庭背景及就学环境，身边始终不缺乏亚洲脸孔，因着渴望看见在澳洲的华人能被神大大使用， Steve 创立了 Rise Movement。 现在的他忙碌于 Rise 事工的同时，也一边巡回布道，从雪梨到世界各地，在不同的教会和特会中分享信息。 Rise 的事工更从澳洲扩展到了中国等地，他们的目的不只是将福音传出去，更着重在帮助年轻一代的基督徒连接信仰与生活，使他们能在生活的各个层面真实活出基督的样式。让我们掌声欢迎今天下午的讲员 Pastor Steve 还有 Ada。 Hey, how you doing, Eyes of Jesus? 大家还好吗？ It's so good to be here with you. 很开心来到你们中间。Give a cheer for Ada as well. 也为我鼓掌一下。下午轮到我来为他翻译。Guys, it's been really, really great to be with you. This is the last session I've got with you. 很开心能够来到台湾跟你们分享。这是我最后一堂了，这个特会的最后一堂跟你们分享。I will miss you guys. 我回到雪梨一定会想你们。Make sure you come to Australia and visit me, all right? 所以呢，有空一定要来澳洲雪梨找我。If not, see you on Instagram. 那就不然的话，就是上 Instagram 跟踪我。But you know what? 追踪。What's that? What's that? I say stalk you. You stalk him. You say stalk me. 追踪他的粉丝页。You know what? My job today is just to talk to you a little bit. 那今天呢，下午这堂我来跟你们分享。About what it would look like if you dared to think that God could do anything with you. 就是呢，你如果可以去勇敢的想象神能够借由你或者跟着你一起做什么，那会是怎么样？ I've got a short time, and I thought what I would do is I would not jump around and be crazy. 那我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好像讲很多，然后在台上好像。做很多的事情。Although I'm tempted to jump around and be crazy. 虽然呢，我还是有这种欲望，不断的想要跳起来。Just so I can see Ada get excited. 就是看看能不能让我也这个翻译跟着我一起。See like this, we're getting excited. Hey guys. 故意闹翻译一下。The truth is that so many young people. 事实是，你知道有太多年轻人。Have so much that God can do for them and do with them in their life.在他们的生命当中，神可以使用他们来做许多大事。But so many young people, 可是实在太多的年轻人 I think stop and they think that, you know what, maybe that's for someone else. 他们会不敢去做这个梦，然后想说啊，有没有可能其实神是要用别人？ It's not for me. 不是为我了，不是用我。That's for all the big leaders you see are coming up on the stage. 然后他们就认为说，你知道，一定是那些在台上的领袖，只有他们能做。Let me tell you. 我告诉你们。All of us have leaders that we looked up to. Me, I look up to people. You look up to people. 你知道，其实所有人都是我会看着在我前面的那些领袖。All of those people that you look up to. 所有那些你所仰望的，或者是你所敬仰。At some stage, we're sitting in a seat just like you. 某些时候，在他们的人生当中，其实就是坐在底下的你们呢。Thinking, what would happen? 当时他们可能也在想说啊 ，If that was me.他们在底下的时候也会想说，有没有可能，如果是我在台上 ？But so many of you are thinking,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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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 can't. 可能你们现在想到的时候，马上就会想说，不可能，不可能，怎么是我在台上 ？But I really believe. 可是我真的相信 ，that every single young person here. 我们在座的每一位年轻人 ，if you give your heart to God. 如果你将你的心交给神 ，and let Him take you wherever it is that He will lead. 你交给他以后，让他说，神不论你带我到哪，我都去。God can do anything with you. 我可以跟你保证，神用你能够做任何事。The future leaders of the Church of Taiwan. 我说台湾未来的领袖 are in this room. 就是在这里的你们。I don't know which one it is. I don't know who it is. But I'll tell you where they are. They're in this room. 我不知道说可能是在哪里，但是我相信就在我们当中。也或许每一个都是。Maybe it's you.可能就是你啊。Maybe right now you are looking, sitting here at 2017. 你说现在你看到这里，你知道时间是2017年。But you don't realize that in 15 years from now. 但你没有想到的是，十五年后。You may be doing something that you had no idea that's beyond all that you could ask or imagine. 十五年后你在做的事情是远超过现在你可以想象得到的。For God. 是在为神做大事。Amen 吗？On the count of three, I want you to yell out for me. 等一下，我数到三。
Right? How old you will be in 15 years? In when I count to three. 我要你们大喊，等一下我数到三的时候，你们每一个人就喊说，你现在年纪再加上15是几岁？现在开始算一下。预备好了吗？等一下数到三就大喊哦。Your math is good. Okay, ready? 大家数学都很好嘛，对不对？ Look at the person next to you. 所以你看一下你左右两边的人。Look at the person next to you. And on the count of three, tell them how old you've been in 15 years. 等一下呢，我数到三以后，你就告诉对方你是几岁。Ready? 好，预备好了吗？ One, two, three, go!Now come back to me here. Listen up. Listen. 好，你们啊，讲完了有没有？回来看我这边。Let me tell you that that seems like a long way away now. 你可能会想说十五年啊，还远呢。But it happens like that. 可是我告诉你，刚讲完其实就结束嘞。15 years ago. 你知道十五年前。I was 23. 那个时候我二十三岁。Oh, now you know how old I am. 现在大家又知道再次公布年龄。Oh no. Oh.I was sitting in a conference just like you. 你知道十五年前我就在一个特会里。I was thinking there is no way God could use me. 就跟你们一样，我也想说神怎么可能会用我 ？No way. 不可能的。And then God gave me an idea. 可是神就让我想到一个想法。It wasn't even a really brand. It wasn't a what do you call it? Not like, smart, like yeah, not like a genius smart idea. 你知道那个想法根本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Because you see, what God's looking for is not the greatest new idea. 因为我告诉你，神在找的不是一个多么创新的想法。He's not waiting for the best entrepreneurial idea, your greatest YouTube hit to become viral. 他不是在想说哦，哪一个很厉害的创业家，然后你要做什么样的一番大事业。He's looking for faithfulness in your heart. 神在找的是你里面的忠心。You see, I really believe. 我全心相信。That God has given every single person in this room gifts. 神给我们在座的每一位有我们生命中的天赋。He has made you a particular way. 他是用一个很特别的方式造出了你。You know one of my favorite verses in Psalm 139. 你知道我在诗篇一百三十九篇最喜欢的一篇最喜欢的一节经文是谁 ？Is that what God did was He knit you together in your mother's womb? You know, 神在你母腹中暗处造了你。What that means is, it means that he made you with purpose. 意思是说，他造了你的时候是带着一个目的。He didn't just line up like a what do you call it? Like a conveyor belt, you know? 你知道，他不是好像就是一个就是那种运输带，然后很多。To make all the humans in Taiwan on a conveyor belt. 就是你知道，在一条运输带上面造出所有在台湾的人。And just like make human. 然后就说，哦，就是这样，固定的这样一个，就是每一个都是一样的。She's good. That's good. 有在 follow. You know what? He didn't do that. 你知道神造人不是这样。Psalm 139 says he knit you together. 一百三诗篇一百三十九篇里面，他讲说他是造我们， in your mother's womb. 在我们母腹当中造我们。He picked you. 他是拣选。He came right up to you and he could have made you just the same as everybody. 你知道他来到你面前的时候，他看说我造这个人不能造的跟另外一个人一样。Pick you. What's your name? 叫什么名字？名字？静雅。What? 静雅。静雅。静雅。Yes. 静雅。Yeah. 静雅。You see, Jinya. Yes, Jinya. He didn't have to make Jinya, he like this person or like this person. 你知道他造Jinya的时候，他没有说哦，我要造的跟这个人一样，或是跟那个人一样。But he knit Jinya. 但是他造了Jinya. Together in her mother's womb. 在他母腹当中，他一点一滴的把他造出来。And he said, I'm going to make Jinya. 然后他就说，我要来造出Jinya. Just like this. 你知道是我心中的样子。And I'm not just talking about appearance. 而我讲的也不是只是外貌而已哦。Not just talking that she's beautiful, she's beautiful. 当然呢，她这么的美貌，有美貌。But he's saying, I'm going to give her these gifts. 可是他还说，我要把这些天赋。I'm going to make Jinya just like this. 这些礼物放在她的里面。I'm not going to give her. I'm not going to give her this gift. I'll give it to someone else. 我这些礼物是要给别人的，这个天赋是要给别人的。But for Jinya, I'm going to make her just like this. 但是呢，对Jinya来说，这些是我要特别给她的。God made you exactly how He wanted you to be. 你知道，每一个人都是神造你，就是他心中造你的样子。Turn to the person next to you. 你可以转向左两边。And look at them in the eye. 然后看着他们的眼睛。And say, God made you just like you are right now. 然后神说，神就是照你的本相照你。And now look at them in the eye. 然后呢，再看着他们的眼睛。And say, He did it for His own glory. 他照他以他的荣耀照你。Say it. One, two, three. Good. Now come back to me. 好，现在再看回来这边。You know, you see, this is what it looks like. 你知道这看起来是什么样子？ The first step to do anything for God is to know a little bit about how you have been made by God. 你要为神做大事的第一步，就要先知道神是怎么造你的。
Understand? 你明白我在说的吗？ So actually, the Rice Movement that I lead. 所以呢，你要知道我所带领这个 Rice Movement. Not many people know this, but we actually have a ministry model behind it. 不是很多人知道，可是其实我们是有一个发展这个运动的模式。I'm going to share it with you. 那我现在来跟你们分享，如果你们想听的话。If you are drawing notes, what you need to do is draw a triangle. 那如果你想要做笔记的话，你可以先画下一个三角形。It is my triangle that I'm very happy about. 这个三角形呢，让我觉得很开心。The Chong triangle. 就我叫它Chong三角形。Chong triangle. Chong 是它的姓。Chong triangle. That's right. Now.On the top point, if you're drawing a triangle, write on the word here, gifts. 那你画下这个三角形以后，在最上面，你如果要写英文的话，是 gift， 表示是天赋或者是礼物。All right. Now, in the middle of the triangle. 然后呢，在三角形的中间。Write the word love. 写下爱 ，love.I tell you why love is in the middle. 那我告诉你这个。Because when you want to work out what to do for God using this triangle, the first thing you do is look in the middle. 因为呢，你要为神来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你要看这个三角形，你要先看到它的中间。And you realize that everything you do for God is because of love for God and love for the people. 那你就知道说，你为神不论做什么都是为了爱他跟爱人。That's why the greatest command is love the Lord your God with all your heart, your soul, your mind, and strength. 为什么神耶稣给我们最大的诫命说你要尽心尽意尽意爱人爱神。And love your neighbor as yourself. 爱神，然后爱你的邻舍，如同爱你自己。So now you've got gifts we've already talked about. 所以呢，这是上面我们天赋。On the other hand side of the corner, write the word needs. 然后呢，在就是三角形的右下角，你写下需求。Sometimes 需要。Sometimes we only think about needs, as the way where what do we serve? We think, oh, what's needed to be done? What needs to be done? 有时候呢，我们好像服侍的时候，我们就想说，哦，有哪些需求需要被满足？哪些需求需要被满足？ Now part of that is right because you have to serve sometimes because there's a need. No one wants to pack up the chairs, but you have to do it sometimes. 这个时候你这么想是没错，因为有些时候事情摆在那里没有人做，就是需要有人去做它嘛。And you do it because of love in the middle. 那你去做它原因是什么？因为你知道你是出于爱的缘故。But unfortunately, this is the biggest issue I see in young people. 可是呢，我就发现了到说年轻人当中有一个很大的问题。Is they always wait for the need first? 就是他们总是先等着看那个需求在哪里。They say, okay, I'll just do it because someone, even someone came to me and said, oh, Ada, can you please help me? 你知道，就是他们会等着说，是不是要有人来找我说，哎 ，Ada， 你可不可以帮我一下 ？We need help to fix to join the ushering team. 我们需要有人来参加服事招待团。And it's good to serve. 那你知道服事没有什么不好。But if you keep doing that only because someone told you, someone asked you. 可是如果你去参加一个服事，你做一个服事，只是因为别人告诉你说，我们需要有人。Are very passive. You know what I mean? Passive.你知道就变成说他是被动式的在做这个服事。They're sitting back and they're waiting and waiting for someone to ask them to do something. 这些年轻人变成说，我就坐在那里，然后等人家告诉我说要做什么。Waiting to be shown what is the need. 然后就是等着看那个需求在哪。But actually, what you need to do is also use the gifts. 可是你可以用你的天赋，用你的礼物。Because God has already decided to make you exactly who you are. 因为神在造你的时候就是用这些天赋。And He's decided to you make your personality, everything inside you, so that you can do it for His kingdom. 然后呢，让你造你的时候，不论你做什么，或者说你这个人的个性，一切都是为了他的国来造你。Amen. Amen 吗 ？Okay. The last point of the triangle. 那你还记得吗？ So、love, 左边 needs gifts. 你中间是爱，然后上面是你的天赋。You draw right, passion. 左边是热情。This one is so important. 这个很重要，热情很重要。I believe that God puts a passion to serve Him in every one of your hearts. 我相信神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都放下了个要服侍他的热情。It's different for some of you and different from other people. 每一个人的热情都不太一样。Turn to the person next to you. 一样，再转向左右两边。Tell them God gave you a passion to serve Him. 告诉他说，神给了你一个热情服侍他。Tell the person next to you. 然后呢，再转向另外一边。It could be different from my passion. 说你的热情跟我的热情可能不一样。Tell the person next to you, that's okay. 但是告诉他说没有关系。Tell the person next to you because God gave you your passion. 说因为神给你的是你的热情。Good. Now come back to me. You see. 看回这里。This is how you work out what to do for God. 那你知道，这就是你要想你怎么来服侍他。You work out the interplay between love. 你开始找到说这些东西跟爱之间的关系。那你知道你是出于爱。What are the gifts that you've got? 需求是什么？然后神给你的天赋。And what is the passion He's put in your heart? 跟神放在你心中的热情负担是什么 ？Everyone understand? 这样你能明白吗？And all of them will be different from each other here. 我说每一个人你写下来可能答案都不一样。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不同。Some of you in the room right now. 有些时候呢。If I ask you. 我们当中有些人如果问你。Which one gets you more fired up? 说哎，什么会让你更有火？People coming to know Jesus who do not know Jesus yet. 你对什么东西特别有火热的心呢？是让你看到人得救吗 ？Or Christians
already Christian, but going deeper in their faith in the Word and going deeper in with God. 你更渴望看到一个基督徒更深的被建造在神的话语里。Now I hope all of you probably say both. 那我知道很多人可能想两个都很重要。But for some of you, you will see I will split the room. Some of you will be more fired up about this one. 可是呢，可能我说在这里有一些人就是会对于见到不认识主的人认识神。Yeah, some of you will be more fired up about the other one. 可是有一些人是对另外一个基督徒被更深造就更有火热。Both are good. 两个都很好。But God made you different. 可是神造我们不一样。Some of you are excited by music ministry. 有些人可能是被敬拜的所吸引。Some of you are excited by pastoral care. 然后可能是你要去牧养。Whatever it is, God gave it to you. 不论神给你的是什么。That is given by God for you, and that's why we are different. 我说你对那些事情的负担都是神所赐给你，这是为什么每个人都不一样。What is the passion in your heart? 那你心中的热情是什么？ You are never too young to start thinking about that. 你知道这个问题从很小就可以开始想。You heard this morning. I think my 8-year-old boy, he's already an evangelist.你还记得吗？我八岁大的儿子已经开始他的布道事工了。My other children different. 那我每个孩子也都不同哦。They are on fire for God too, but different areas. 每个人都对为神火热，可是是在不同的领域。What is your area? 那我要问你，你的领域在哪里？I'm not saying what is other people telling you is your area. 我不是在说别人告诉你的领域是什么。I'm not saying which leader do you want to be like. What this one, this one, this one. 我不是在问你说你想要成为像哪一个领袖。That's crazy. Why would you want to be like a different leader? 为什么你要像另外一个领袖呢 ？God made them all different from you anyway. 因为神造他们也不一样，造你也不一样啊。What does God want you to do? 我要问你，或者你要问的是神到底造。我要做什么 Another way to do it, 或者是另外一个方式是 is tell me how old you will be. 告诉我说 in 55 years from now. 55年后 Okay, ready? On the count of three, how old you be 55 years from now? 这个数学是加55，预备了，一、two、二、three、三，55年后几岁？ Wow, very old. 老了，老了，真的老了，好老。Now you know what? 那你知道吗，各位？ When you are that age, 你知道，等到你五十年后那个年纪， listen to me. 大家专心回来哦，我还有后面末了的话要跟大家分享。When you are that age, 当你 some of you are laughing now because you cannot believe even being that age. 五十五年后的那个年纪，你现在想到可能会笑，就觉得说怎么可能活到那么老？ In 55 years from now, 你知道五十五年后， and you're getting quite old.那个时候你可能年纪也大了。And I meet you. 那等到我们两个相遇的时候 ，If I'm still alive. 如果那时候我还活着，希望还活着。Oh, no, maybe not. 有可能不会哦，我不知道。But imagine I'm alive and I come and see you. 但想象我那个时候还活着，然后我来找你，然后你告诉我 ，Steve Chong. 说 ，Hey, Steve Chong. I say. 我就告诉你说 yes, ，Hello, I can't hear you. Hello, hello. 大声一点，我重听听不到。And you say, I remember 2017. 我记得2017年。I was Asia for Jesus. 那个时候我就参加 Asia for Jesus 特会。And I say to you, Oh, I remember that. 哦，对对对，我记得我那年有去台湾。And I say, 然后我说 ，How has God used you since then? 那个特会之后，神怎么用你了 ？When you look back at how God has used you.你知道当你回头看神怎么用你 What do you want to see in the path that he's gone behind? 你渴望看到那一路上 Some of you will answer different from each other, and that's okay. 同样的，我们每个人的答案都不同。Some of you will say, "I want to see the church more alive for God." 有人可能会说，我渴望看到教会更多为神火热。Some of you will say, "I want to see many more people come to know Jesus." 有人说，我渴望看到更多人来认识耶稣。Some of you will say, "I want to see music ministry go all around the world." 有人说，我希望我们的敬拜事工能够Some of you, the guys here, will say, "I want a good men's ministry where the men have grown to be strong husbands, fathers." 然后呢，有人说我想要做弟兄的服侍，然后让他们可以成为好先生。Some of the girls will say, "I want to see all the girls rise up in generation and a sisterhood." 然后呢，又有说我想要做姐妹事工，让我们姐妹可以聚集起来。There's so many things that could happen. 知道太多的事情可能去发生了。What is it for you? What do you want to say in 55 years? 所以你想要看到的是什么呢？五十五年后，你希望看到什么事发生呢 ？Whatever it is. 不论你想到的是什么。You're getting close to your passion. 我都说你每一天都在与那个梦想与那个热情越靠近。Because God's put that passion in your heart. 因为那个热情是神放在你心中。And now you think that can't be done. 现在你可能会觉得说怎么可能 ？That is so far away. 太不可能，太遥远，不可能发生。That's just a dream, like we have dreams. 你知道那好像就是一个梦而已。Do you believe God cannot make dreams come happen? True. 你难道不相信神可以使你的梦想实现吗？Come on, God can do more than you can ask or even imagine or even dream. 你知道，就算你想象不到的事情，神都能使它发生了。What is He looking for? He's looking for a heart willing. 神在寻找是一颗愿意的心。It's not God that is the problem. 你知道这个问题在神都不是问题。It's not God that's the problem, saying, "Oh, I don't know. I think that dream is too big. Better lower the dream bit." 你知道，不是神会想说，哦，这个梦想可能真的太大，那我就让这个梦想小一点好了。这不是神的问题。The problem is in us.
你知道这个想法或这个问题都是来自于我们。We are not willing to trust God to take those steps. 我们不愿意相信神跨出那信心的一步。When I was 23, 15 years ago, 15年前到我23岁 it was just like yesterday. I'm telling you. 你知道那感觉好像昨天是一样。I hadn't even started dating my lovely wife yet. 那个时候我还没有跟我太太开始约会。And 15 years ago, it was seriously, I'm telling you, some of you who are older, right? You know, it's just like that, right? Instant. 我们当中有些人可能你已经过了这个岁数，你知道我在讲那个23岁好像就才昨天的事一样。15 years ago, 15年前 I realized that what God wanted me to do more than anything, 我开始意识到神放在我心中那个最大的负担。 Well, at least, I mean, maybe, I don't know what the specifics are.我还不确切知道那件事到底是什么。But I know he has put a passion in my heart. 可是我知道神放了一个热情负担在我的里面。And the passion was for young people in Sydney. 那个热情就是我希望看到雪梨的年轻人。To give their lives to Jesus. 能够把他们的生命交给耶稣。Just like my 8-year-old boy, I guess. 就好像我八岁大的孩子一样。I see all these people in Sydney walking around, but all of them going to spend eternity without God lost. 我就看到雪梨的这些街头上的年轻人们，他们不会在永恒里面跟耶稣在一起。So I went to a conference just like this. 所以我就参加了一个像这样子的特会。And you know when I talked, it was at the lunchtime in the conference. 那你知道那个时候是午餐的时间，就像刚刚才过去一样。I was only 23. You know what I did? 那个时候我23岁，你知道我做什么 ？I'm not a big leader. I've never preached before. I never do anything. 我那个时候也不是教会的领袖，我甚至没有讲到过。I'm just sitting at the conference, writing notes in the book. 就是大会里面的学员，然后在写写我笔记。I found two other people I made friends with there. 然后呢，在特会的里面，午餐时间我就找另外两个我在特会遇到的朋友。I said you're leading youth group, right? 我说，You are leader for your young people church. 你是不是你们教会里面青年事工的牧者？ They said yes. I said you're leader for young people church. 他就说是，我是。然后另外一个也是。I'm a leader for young people church. 然后说我也是我们在教会青年领袖。All of us want to see young people come to know Jesus. 我们都渴望看到年轻人信主。I said you're working very hard. 他说你很认真。You're working very hard. 你也很认真。I'm working very hard. 我也很认真。I said why don't we do it together? 那要不要我们一起来做怎么样？We get more people that way. 这样我们就可以有更多的人力一起。And we don't waste too much energy. 然后呢，我们就不会浪费我们的精力。I said we're all Asian. 因为我们也都是华人。We don't want to waste time. 所以我们不要浪费我们时间，我们很在乎时间。Asian don't like wasting time. 因为呢，亚洲人不喜欢浪费时间。So I said, okay, let's do it. 他说我们一起做吧。We got together. 然后我们就一起。We tried to run our first event. 然后呢，就办了我们第一个活动。And you know what we did? 你知道我们做什么 We have no idea what we're doing, so we said, let's get all the young people together. 那我们其实也不知道到底该干嘛，我们把年轻人召集一起。We got 100 kids together, which is amazing. 然后那个时候有100个人，其实已经很多了。In that room, the kids brought their friends, non-Christians. 然后呢，那一天他们也带了他们不认识神的朋友。We didn't know what we do, so we did something crazy. Do you know what a bush dance is? Bush dance. Bush dance. You know what bush dance is? No. Bush dance. It's like farmer. You know, like they put they dance like this. You know, like you know.You know this dance? Oh, yeah, don't worry. Anyway, wait, I'll show you. Look, we wear cowboy hat, like cowboy dance. Okay, 好，就是像那种牛仔舞。他们就是年轻人的一种跳舞的方式。This is the first rice event. 这是我们第一个我们的 rice movement 的活动。It's so crazy. 但很疯狂啊。I was somewhere walking around in here. 那个时候呢，我就在当中。2002 here. 那个时候是2002年。You see me in the corner playing the game. 你有看到我在左边吗？Yeah, this one's me. Doesn't even look like me over here. This one. 这个蓝色 the blue shirt in blue shirt. Blue shirt. 这个蓝色衣服人就是我 Somewhere in there is my wife, but I don't know I'm going to marry her yet. 那个时候呢，我太太也在当中，可是那时候我们还没有结婚，还没有在，就是还不知道会不会结婚。I told you your wife could be in here. Be careful, 我告诉你了，可能你仔细找你的另外一半，也或许就在这里，不一定。And we play this, and we, you know what happened? We talked. I preached about Jesus. 然后呢，我就跟他们分享耶稣。And 20 kids gave their life to Jesus that night. Amen. 那天有20个孩子就信主了。And we got together and we said, "This is amazing." 然后我们就说太棒了。We said, "Let's do it again." 那我们再做一次吧。So we asked a few more youth group leaders. 所以我们又邀了更多的青年领袖。You're busy wanting people to come to Jesus. 他说你是不是也想看到人 ？You're busy coming to Jesus. 你是不是也想看到人 ？You're busy coming to Jesus. 你是不是也想看到人 ？So we add 3 more in. 所以我们就带了更多人。2003. 然后2003年。And we said, okay, why don't we do it? Now more people, telling more people, more telling more people. 现在越来越多人 Everyone starts coming. 这样子广传，所以更多人来了。This night we tried this one. This night. 你知道这天晚上 90 people become Christian. 90个人在那天晚上信主了。90, come on. And we said, let's just dream. 我说这是我们的梦想。We keep going. 我们就继续走吧。We have no idea what to do. 其实我们也不知道到底要干嘛。We are young. We have no idea. 那个时候你要知道我们多么的年幼无知啊。I have no leader telling me what to do. 我们就说不知道别人要。I have some mentors to guide me, but I have no one to say, do this now, do this now. 我当时也有一些导师是带领我的人，可是没有人告诉我要怎么做。But we got Jesus. 可是我们有耶稣。
We say let a few more youth groups say let's go. 所以我们就邀请更多的人。2004. 2004年。And so 2004 happened. More people come to know Jesus. 就发生什么事，更多人来了。This year, maybe about 150 or 180 people become to know Jesus. 那这一年呢，有150到180人觉知。The people who came to know Jesus in the first year. 这是他们那一年，就是还记得吗？ Now becoming leaders to lead this one. 零二年信主的，零二年觉知人，就是这一年的领袖。And it all started at a conference just like this. 然后呢，就是像这样子特会开始。And then more people find out, so let's go again. 后来我们就发现越来越多人，我们就继续办。We moved to the Sydney Town Hall in the middle of the city. 我们在市中心办这个活动。The queue is going all the way down the main street of Sydney. 然后你要知道，我们排队人潮是一路从市中心这样排下去。We filled the house. 然后呢，那一天满。This year. 整个爆满。Maybe 180 people becoming Christian. 然后呢，一样180人那天就是信主。We say let's keep going. 我们说我们要继续做。More people coming to know Jesus. 让更多人来认识耶稣。2006, we go again. 2006年再一次。2007, we go again. 2007年我们没有停止。Look at this, we keep going. 你看到吗？我们时间一直往下走，我们没有停过。2009, we keep going. 2009年。2010, we keep going. 2010年继续。2011, we keep going. 2012, we keep going. 2013, we keep going. 2014, 2015, 2016, 2017, more and more, hundreds of people becoming.越来越多，成千上百的人来信主。每一年，我们都带领更多人决志信主。And if you look at me now and think that's because of Steve, 如果你看着我说，这就是因为是你是 Steve 才能办到。Wrong, 不是。It's because of God. 我说是因为神这件事能成就。It's because God.Decided to use me at a conference like this. 因为是神决定使用这个在特会中的我来做这件事。Who's it going to be today? 我说今天坐在底下你们是谁 ？Is it you? 有没有可能是你 ？Is it you? 或是你呢 ？Is it you? 会不会是你 ？Is it you? 有没有可能是你 ？Because I really believe. 因为我全心相信。That when you step out to follow Jesus. 只要你跨出那一步跟随耶稣。Empowered by His Spirit. 让他的灵加住在你身上。For His glory. 为了他的荣耀。He can do more than you can ask or imagine. 他能够做超乎你所求所想的大事。And he'll change the world for him. 而且你能够为了他来改变这个世界。And he'll use you. 他会使用你。Amen. Amen. Amen. 大家再见。Bye bye. Thank you so much for being here, guys. You're a real blessing. Thank you. Thank you. 祝福你们。See you later. Bye bye.张孟逊偏乡草根牧师，从众神接拜到基督是我家之主，从一人开始归主，全家蒙福。张孟逊牧师的信主经历不仅让整个家族蒙受祝福，由他牧会的苏澳芥菜种灵粮堂人数也逐渐倍增，并且成为附近邻舍的好朋友。张孟逊的爷爷曾经捐地盖庙，父母是卤主，然而透过哥哥，他认识了耶稣，并且成为全职传道人，决定在宜兰生根。为了走入人群，转化基层，他开办陪读班，陪伴孩子，鼓励孩子们留在自己的家乡。近日，他也下乡耕种，透过与企业界合作，增加了许多工作机会，间接活络了整个苏澳地区的社区发展，种下了福音的种子。各位年轻的未来的领袖，大家平安，很高兴今天有这个荣幸，谢谢 Asia for Jesus， 谢谢光哥、整哥，还有每一个陪伴过我的属灵的牧长，谢谢你们，也谢谢宜兰的最帅的牧师洪恩牧师跟他的青年，还有谢谢，其实我更感动是谢谢我的太太，因为她从这里被劳改下放到苏澳，我们一路上这七年来这个可怕的故事到这里，终于感谢主有见证的机会了，哈利路亚！谢谢我们的年轻人，他们今天也从苏澳来，因为宜兰今这礼拜就开学了，所以他们有的是请假。我们欢迎苏澳的孩子在哪里呢？他们在后面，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好，今天我要分享的题目叫做《Awakening 苏澳》。我们看一下这张图呢，是在苏澳的情人湾拍的。哦，跟大家说一下，台风天的时候千万不要下去玩水，你会被带走。哦，你没有办法行在水面上，你会被浪带走。哦，那这是一个摄影师拍的，就在上个月这个梅雨季节的闪电。那我特别找这张图，
那为什么我会去耕种呢？我们看下一张 PPT。今天我要分享的题目跟草有关系，因为上个礼拜我才刚陪14个孩子骑脚踏车环岛回来，然后我刚刚看到新中哥的肤色，我说型男怎么样照就变帅哥，我们这种人照黑了就像做工的一样哦，肤色是差不多，但是你知道那个对比就很明显。那在骑脚踏车的过程，我一直问神，到底今天来这里要分享什么？上帝就告诉我分享草。然后当我把这个主题写完之后，我太太就说，你又不是要去除草，你讲草干什么？我现在就在思考到底怎么分享。那我在这个很奇妙，为什么会有这个农地计划呢？去年的暑假完，我就在思考，你知道全台湾宜兰是所有的全台湾土地涨幅最高的县市，有人知道这个新闻吗？它的农地啊，它特别农地哦，涨幅率高达120%。雪穗之后，你知道当地的人已经快要没有能力买得起宜兰的房子，所以那时候我就在思考，如果年轻人或者如果这个世代只能把农地卖成房子，那未来我们就会遇到粮食危机。我们其实不会重视土地，我们也不会看重污染的问题。我就是在思考，到底能不能有没有可能让我们自己有一个机会来一个开心的农场。就这样想的时候，就有很多人帮我去找，结果上帝很奇妙，他给了我们一块地，面积1900坪，然后第一轮就要问种什么。我们去年10月开始种了，第一波种萝卜跟种芥菜，因为我们想芥菜种嘛，应该要种芥菜。结果没想到种完种子，我花了3个礼拜的时间拉线啊，买种子啊，结果呢1个礼拜下大雨，全军覆没。所以我在想，冬天不太适合种东西。但感谢主，很奇妙，这个农地的主人呢，不止没有给我们收地的租金，连种子的钱都是他奉献的。所以我们今年呢，过完年之后，我们就开始种花生。往下看，这是我们的花生田哦。那种花生很特别，因为我们都没有，从来都不是做农的，我根本没有学过这个，那就是凭着一股热情去做。那我们就在想，如果我们种的食物是我们能吃的，所以我们就不用除草剂，也不用有机，不用化学的肥料。结果你知道吗？我们种的，人家看出来都不像花生，都在种草。因为我没想到草的速度这么的快，你知道我每这半年内我几乎都在那边劳改哦，就是北大荒，你可以知道吗？一个人就窝在那里，然后我太太就在奉血传道，就一直说你到底是被呼召出来牧养教会，还是呼召出来种花生的？你知道，可是热情一做下去，你就是头要洗下去就要洗完嘛。我就一直种，连我们的同工也都很辛苦，有时候他们陪读班玩就带跑去农地，可是你知道吗？我们的农地既然有土拨鼠。那我们的农地既然还有很多的昆虫什么的，他们说的我都不知道。然后当我们在种这些农地的时候呢，然后旁边的老先生就说，你是在种草哟，他说从来没看到花生，就是看到那个草，你看到那绿色都不是花生，那都是杂草。所以你知道，我就在形容，我就跟我太太说，他就问我，你到底去农地干嘛？我说去对付我的生命。我就觉得我的罪很像这些杂草一样，就是隔天起来就，天哪，我不是昨天才拔过吗？为什么就长这么夸张？可是你知道吗？我们收割的很奇妙，上帝的恩典哦。我们面对田里的鼠吃我们的花生，我们面对麻雀会吃我们的花生，还有各种的生物会来吃我们的花生，可是我们收成了190台斤的花生，很奇妙。所以我说这个是上帝种的，不是我种的哦。那我们再往下看，那我们呢就带着一群孩子，有时候下夕阳下我们就去收花生。为什么要收呢？因为再不收的话会被老鼠全部吃光。所以他们说，牧师你要决定抓老鼠还是要收花生。我说当然收花生啊，抓老鼠抓到什么时候？那个洞超级大了，跟我的大腿一样粗。我就说哇，这个老鼠真是货，旁边的有撒农药他都不吃，吃我们家的。那再往下，好，这是我们孩子一起，这就是花生长起来是这个样子，然后拔完之后还要一个一个弄下来这样子。然后往下，今天我要分享是这个杂草，这个杂草呢叫做香附。这是我在骑脚踏车的时候，上帝告诉我，他说你分享这个杂草，为什么呢？因为偏乡需要，乡镇需要这样的教会。我从这个杂草领悟了3件很重要的属灵的奥秘，这是应该没有人这样分享过了哦。你看这个香附呢，传统的台湾人叫做草头香，它其实叫香附，叫做头香，它就是
它的开花的时候会有一种芳香的味道，可是因为它很顽强，所以闽南人就叫一个臭，就是不喜欢它。那你看它下面，它是类似球根的东西哦。所以当我们每次去除这个杂草的时候，你把它拔开来，你以为它已经死了，其实没有，它下面还有大概子孙360几代都连在一起。而且你只要那一块土地有一根这个，过半年之后你就知道完蛋了，这个非常厉害哦，非常厉害，所以它很难除，所以我们的同工去每次就是去带着铲子去除杂草，我们不是这样拔的哦，没有很浪漫的拔杂草的，都是非常辛苦的拔草。所以今天我要分享第一个呢，这个在我们过去在苏澳，我回乡下7年，我是苏澳人，教会就是我爸爸爷爷留给我们的房子。我们往下看，就是第一个它是连结性很强的。我们回苏澳的那一年呢，就遇到百年水灾，真的是运气非常好。但水灾之后我们开始去探访，我们有一个孩子在我们陪读班，那时候我们陪读班都有吃点心的，然后我记得那一天目前我还真的印象很深刻，他看到那个草莓派就把它收到书包里，因为那天礼拜五，隔天就礼拜六，我们想这个是孩子最喜欢的点心，你怎么会把它收起来？他就告诉我这是他明天的早餐。然后我就想，哇天哪，这个一个才几块，明天的早餐为什么？然后他就说因为他的爸爸是做铁工的，只要下雨就不能工作，他的妈妈是在冷泉上班，所以冬天没有工作，因为只有人夏天会去泡冷泉，所以冬天没有工作。而他的家还有3个弟弟，我们就去他家家访，我们吓到了，你知道吗？他们家总共呢4个孩子，2个爸妈，还住了一个姑姑，总共7个人住在这个家里面，然后里面还养了一只乌龟、一只小鸟、一只鱼、一只狗。我想说，天哪，你们家的人都已经你知道脏乱不堪，所以我们就开始知道一件事情：如果我们要回到乡下去，我们回到我们的故乡去，要把教会的连接性做得很强，吸引他们可以来到我们当中。所以这是我们真的在这地方跟社区的偶像的势力在搏斗。你知道，我们的孩子拿到奖学金，教会颁奖给他奖学金，他的妈妈隔天晚上打电话给我，他说：“我女儿是妈祖的义女，可以拿这个奖学金吗？”我说：“当然可以啊，耶稣给他的嘛，耶稣爱他。”他说：“那可不可以不要让他受洗？”你知道，在乡下我们常常遇到这个问题，就是那些庙宇非常的厉害，所以我们就想，第一个，乡下的教会要像杂草一样，连结性很强。我们看一下。这几年我们感谢主哦，在苏澳我们接着陪读班，我们接触了很多孩子。下一个 PPT， 我们就把教会真的像家一样，哦 ，C11 快要跟 C11 差不多了，哦，就是他们来这里，我们会供应他们吃，供应他们玩，供应他们开车送他们回家。再往下，然后呢，这几年我们的孩子，下一张 PPT， 下一个 ，OK， 我们的孩子就开始起来办了许许多的活动，连接他们的同学。我们到每一个我们苏澳的学校办运动会，办到连观光客都说他们可以报队参加吗？我们把妈妈那跑那这个大队接力啊，玩捉迷藏啊，踢罐子，就玩这些。然后我们就开始塑造一个气氛，让苏澳的孩子想要来接菜种。所以我们教会再往下，所以我们就开始办这些 color mission， 就是我们说五色猪嘛，我们觉得这个有点。大家都知道5个颜色，我们就叫 Color Mission， 他们就不知道接下来玩什么颜色。那我们这些孩子就开始设计这些闯关，然后往下，然后呢，他们就开始怎么样，在学校吸引年轻人，把这个连结性做起来，就像杂草一样。再往下，然后呢，很奇妙，我们又利用各样的节气。你知道，有时候孩子他们来到教会，他们第一个印象就是小小的、旧旧的、老老的教会。可是我们就一直希望把教会像家一样，所以我们教会很多的设计就希望让他们回到家，因为我们的很多孩子当他们回到家没有书桌，甚至客厅都是凌乱不堪的，所以我们把教会开放像家一样。可是很奇妙的是，当我们这样连结的时候，往下，我们的孩子开始筹办各样的布道会。这是今年端午节的时候，是一个很奇妙的事，我们端午节就想说，那我们就来办一个布道会，然后让我们的国中高中生来讲道。然后我们的孩子就想说，怎么可能端午节大家都要去看划龙舟啊？我就想说，这个什么年代谁还看划？真的有人去看划龙舟啊？结果他们都，所以他们在办这个布道会的时候，想说，哇，这个是跟这个传统节气会碰撞，会不会怎么样？就刚好端午节那一周遇到下大雨，我们就想，哇，下大雨太好了，没有人会去看龙舟了。可是宜兰人下大雨也不会出门，所以我们就想说，糟糕了，那我们办了这些活动，我们就要叫众星云集哦，这个众。这个就是肉粽的粽嘛，
就很奇妙，你知道吗？我们苏澳有个店家是我们同工婉欣他的朋友，就在苏澳开一间红茶自己来，有喝过吗？台北没喝过这个、哦、红茶自己来，就是自己倒嘛、哦。那时候那个老板就说，他刚开店，他进了牛奶、鲜奶，他是鲜奶加红茶、哦、他进了鲜奶呢，好像六桶还几桶，都大概预备。结果没想到下大雨，所以阿兵哥不能放假，所以那些牛奶就只好等着他过期。后来我们的婉欣就说：“哎、欸，我们有办一个活动啊，邀请很多孩子来啊。”他说：“你需要几杯？”他说：“50杯可不可以？”他说：“50杯没问题。”宁可拿不要拿去丢掉，也要请你们孩子喝。哇，孩子超开心。我们说来的人有红茶鲜乳，一人一杯。哇，孩子就开始来了。然后那天下大雨哦，下着磅礴的大雨。那天来了大概这样70个孩子。然后我们的孩子，我们婉欣就很辛苦。他说怎么办？来的爆满，超过70个。他说没关系，多少人？70个。你知道每一个孩子下一张 PPT， 神就供应每一个孩子一杯红茶鲜乳，一杯红茶鲜乳才65块。那一天上帝请客，哈利路亚，拍手把荣耀归给神。所以知道吗，很多时候我在乡下，我们在苏澳做很多事情真的都是天父爸爸买单，因为我们玩太大了。我们从来没告诉同工说我们就用红茶鲜乳邀请他们来，我们从来没想过，只是上帝就用奇妙的方式来供应这些孩子。所以我们不只跟这些孩子连结，我们也跟社区连结。往下，感谢神，上帝给我一个很棒的帮助者，奉血传道，从青年牧区经过完整的训练出来，真的是太厉害了。他从去年开始，从母亲节、圣诞节就把我们的所有的活动拉到社区去。一开始我也想说不要啦，乡下我们自己教会自己做就好啦。他说不行，要让苏澳的人看见我们的活动。我们往下看，这个呢是我们今年母亲节5月14号办的苏澳妈妈就是站活动。我们结合同腕，结合闯关，再结合孩子的绘画比赛，这是我们第一次办的绘画比赛。就是我们有个意向，希望呢苏澳的孩子会彩绘自己的乡镇，不再只是妈祖节、土地公节或者是这些什么节，而是一开始有教会的元素放进苏澳这个地方。那我们那时候办也想第一次办到底会不会有人参加，所以我们就很没有信心、哦、就要求陪读班的孩子每一个人至少画2张。可怎么画你知道吗？量也不够。可是很奇妙，那一周又遇到断考，所有的孩子都不能从事这种画画活动，只能读书。我们在想糟糕，快要截止日。可是你知道吗，这个活动的最后一个礼拜我们收到了210件作品。我们往下看，那我们结合同晚，我们很多的孩子，还有下一张，我们设计这些游戏都要爸爸跟妈妈，有没有像 Asia for Jesus 办的尊荣爸爸妈妈活动？哦，只差海报没贴上去而已，对不对？好，那我们往下看，孩子就开始爸爸妈妈陪着孩子一起玩。而且我们往下看，我们那天就办了一个画展，把这210幅的画都全部展示出来。往下，然后你知道吗？宜兰县的副议长，宜兰县县议会的副议长，好，苏澳镇的镇长，劳工局的局长，还有社会处的处长，还有数不清的里长，全部都来参加这个活动。然后那天还有很多人从宜兰、从罗东来，为了看小朋友的画画。更奇妙的是，当我们办这个活动的时候，之后我们其实从来没办过画画比赛，可是我们就想让教会跟地区连结在一起，这个根一定要扎得很深。很奇妙的是，就有一个跟我们合伙的单位，他就帮我们找了一个机会，把这些得奖的作品的孩子，他们的作品呢，现在都还是这样哦，参展到苏澳火车站。我们看下一张 PPT。这是来的人，大概来了500多人，就而且那一天真的很奇妙，整个宜兰县很像母亲节都忘记了，就只有苏澳街爱总在办母亲节，你看 FB 啊、报纸都没有任何活动，就只有我们办，就很奇妙。上帝就用小小的教会成就他的事。然后就往下看，这个是现在你到苏澳火车站还会看到孩子的作品，而且我太太说不要放这张，我说为什么不要？你有看上面的妈祖吗？超级小的，跟你旁边说你的上帝是大的，阿们。而且免费的，你知道吗？我觉得当我们愿意凭着意向跟信心回到这个地方来建造上帝的教会的时候，就不需要害怕。为什么？因为圣经说他说有就有，命立就立。你知道从来没有人在苏澳火车站做这么大的广告，而且还可以放那么久，连台风天吹坏了站长还打电话给我，哎，你们那个招牌坏掉了，可以来修一下吗？我以为说，哎，你们招牌坏掉可以直接撤掉吗？他说不是，他觉得很多的人搭车就来看这些孩子作品。你知道这些孩子，很多孩子画他们妈妈，画他们新住民的妈妈，
哇，他们妈妈怎么样辛苦，我们就希望把这个文化放进这些孩子的生命当中。所以这小草的启示就是第一个连结性。我们感谢主，各位在这七年让我们在教会里面不只跟教会的孩子跟他们的家人连结，我们也开始跟社区连结。那第二个，这个小草有个特性呢，就是往下它非常的怎么样，下一个 PPT， 它非常的适应力强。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吗，它完全不怕晒，它也完全不怕没有水。因为我们种的地方是沙地，你知道沙地是不太可能会有水，可是杂草完全可以适应。我们就跟神祷告，主是的，应该建造教会的年轻人青年们要像杂草一样，比杂草更强，阿们吗？好，所以我们这几年呢，在教会因着陪读班，我们开始每一年寒暑假带领我们陪读班的孩子来认识主，兴起他们成为门徒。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这个暑假，我们这个暑假有十个营会，其实只有八周，其中还有两周我们去骑脚踏车环岛。叫十个营会，都是我们年轻人，大家起来，这很特别哦。我们往下看下一个 PPT， 这是我们今年七月中的时候，我们自己办了一个打倒巨人的营会。就我们所有的孩子，乡下的孩子，就是学了别的营会，直接整套拿过来 copy 就好了嘛，好，就不用想了。可是他们很棒，知道吗？这个营会的辅导平均年龄，好，不，平均的这个年纪哦，小五到高三。他们做辅导，当队辅，讲故事，为他们祷告。而且我们那时候辅导还不够，因为报名人数100个所有的孩子，我们教会只有20个年轻人，那时候能来的时间。所以他们就想尽办法，什么他的邻居啊，他的同学啊，他的妹妹的妹妹啊，就全部拉来，就凑足了40个辅导。就我们想到，哇塞，连用辅导训练也可以带这些非基督徒来信主，真是太厉害了。好，我们往下看，然后他们就开始怎么样，为他们祷告。好，那我们有个孩子，男生超皮的，你知道吗？可是他在我们暑假一个营会经历圣灵，哭了2个小时，我以为他在开玩笑，怎么哭那么久？他醒来，他跟我说，他看到耶稣的宝血把他所有的罪都洗过。我想说你公鸡鸟公鸡，结果他那一天就为一个男生祷告，就在这个会场学校，那个男生就痛哭，然后就开始两个抱在那里哭。我想说，哇塞，这个太有恩高了吧。哦，我讲七年的道没有看过这样的画面，他一个人这样拥抱。然后就说那个孩子也是，他的父亲是抓鱼的，然后他的父亲已经好几天没有回来，很担心他爸爸。就当这个同学去抱着他的时候，他就开始流泪，他觉得天父在爱他。叫这个孩子到现在都还来参加主日，他现在小六升国一。好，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个下面往下来看，这是我们的孩子家辅导，黑色衣服都是我们的学生。好，他们就很厉害啊，陪孩子吃饭啊。我想说，你知道我最近鬼门开是吧，画面就很像这个。我们那个营会所有的家长好不容易就孩子了，哎，还交给你了，这，每个爸妈都这样，暑假巴不得接下来办200个营会，知道吗？最希望他们孩子不要在家里哈。可是我们这些孩子就很有耐心陪伴这些孩子，还说什么可以送他们回家。我想说你们不会累吗？哈，可是你知道吗？那一天很奇妙，那天来了惩罚所有都是我们的学生。哦，这一次的总监是大一升大二的孩子，所有的灯光都是他。然后那天来，我们往下看，这是家长一起来的画面。啊，所有的孩子、家长，他们就问我们，接下来总要办什么活动？你知道以前讲到教会，大家都说，哎，不能去，孩子不能去。可是现在呢，接下来总已经在苏澳是品牌了，跟你旁边是品牌，知道吧？所以他们看到可怜的，都把他丢到接下来总，哦，看到有钱的，我会介绍接下来总，借支持他们一下。所以我觉得很感恩，就是年轻人其实应该可以像小草一样。可以愿意为着主的缘故呢，去服侍更多的孩子。所以往下看，然后我们这个营会完呢，我们就继续加温下去哦。下一个，这是我们第一次办的国小跟国中的经历神营会。然后我们办在哪里呢？一个好农家的民宿。同工去场看之后，场地非常 OK。我说有聚会的地方，有。你知道聚会的地方在哪里吗？在他的大厅。第一天晚上，天父的爱，所以他是跪在大厅哭。老板坐在旁边很焦虑，他想说这一群人是怎么样，疯子吗？那我们跟他说三天的营会哦，我们就是三天营会。他说哇，哦，这很简单，很好赚的，你们来60多，你们来这么多人，对不对？三天我想你们都会出去玩，就我们三天通通关在民宿，冷气只要开到晚上还跳电，你知道吗？所以我们舍不得老板赔钱，我们还奉献他这样子。可是你知道吗，这三天营会我们好多新朋友经历圣灵，他们都4年级、5年级、6年级，
大大的被神充满，那我们就觉得很感恩，哇，结果我们就继续加嘛，往下，哦，你知道这就总是一步一步嘛，哦，侵略性，而且我活动就告诉他很好玩，而且免费，你就来就对了，他就被圣灵摸着，感谢主，哦，乡下小孩比较好骗啊，哦，往下。然后我们就开始呢，今年我们很特别哦，我们的孩子跟宜兰灵粮堂、壮维灵粮堂还有头城灵粮福音中心，我们一起办了一届门徒营。我们的孩子跟这四个教会的孩子一起，我们的孩子陪着他们一起怎么样办营会，然后怎么样一起玩玩在一起。我们开始孩子不只是在教会服事，我们也一起服事其他的教会，因为洪牧师他们教会太卓越，我们不好意思跟他们连结，在这说明抱歉一下哈。好，往下。然后呢，这个活动很奇妙哦，我们就在私情，而且我们邀了，我们其实就是希望邀请宜兰县很多失亲的家庭的孩子，我们希望能够把福音传给他们，所以我们当中也有五个失亲的孩子，就他们参加我这个营会那天晚上，他们就分享，他们就很感动，因为他们都是很年轻，爸爸妈妈其中一个可能就过世了，可他们这个营会经历上帝的爱，然后很多也决志了，感谢主啊，往下，所以我们就开始嘞，就希望把这些孩子，我们的孩子苏以前在苏澳，那希望让他们不只是觉得他们只能在苏澳服事。也可以到外面去服侍其他的教会，众教会往下。所以这是我们那天2017年纪念，而且他们玩得很夸张哦，就是把整个当作是捉迷藏的地方哦，玩到还用广播系统，你知道吗？夸张哦，哦，他们都以为这是什么《阴尸路》第几集，有没有？哈，感谢赞美主，年轻人一起就是要这样，阿妹吗？好，那第三个呢？这个小草呢？这个草呢？往下，我要分享，其实它是一种药材。你知道这个香附，其实它早期呢，它的根，我刚说它最完梗的那个根，很多人把它收起来切片之后，它会治肺，它也会治你的胃，可是我们都觉得它是应该被除掉的。所以这个杂草其实它是有医治的，你去找那个医学的书哦，这个小草其实它是有医疗的功能，这就是教会，阿们吗？我们的很多孩子其实说真的，他们都没有父亲，也没看过妈妈，可是在教会里面他们被神医治，被神恢复。接下来讲几个孩子的见证，下一章。这个孩子呢，他国二，因为我们的晚星到学校带得胜者，就为了一块鸡排跟蒸奶来到了教会。可是知道吗？他来到教会之前每一天打电动超过12个小时。我说还好你已经来教会吃鸡排跟喝蒸奶了，要不然你眼睛会中风。真的，你每天打我们南方澳的孩子就有人也打到眼睛中风，我不知道那什么样子啊。可是吗？他被神得着之后，他就是因为这个鸡排跟奶茶，他想说同学都要去啊，大家都七八个举手，就那天晚上只有他一个人到，都被出卖了啊，那些不知道去哪里了，就他就留下来，留下来之后他就被神触摸，然后隔天的主日他就带着一个包包来，你知道他从他的家骑脚踏车来教会需要半个小时，骑着脚踏车扛着一个包包来。然后我们说你这什么东西，他把他所有游戏光碟都带来拿来教会折，他说他再也不玩这些东西，还有玩一些 cosplay 的，我说好想你没有继续玩，哦，要不然我也不知道你是男生还是女生，哦，全部都烧掉，全部都丢掉。结果你知道吗？很奇妙，就在今年有一次我们在聚会的时候，他哭着眼他跟我说，他说啊 Sam， 我说你可以不做我属灵的父亲，我说我当然是，我都把你养成这个样子了，我还不是你父亲，你要认谁啊，哦，他就说在祷告的时候神感动我，以后我要去圆山开拓。我说你知道圆山在哪里吗？我知道。你怎么会有圆山？他说因为神感动他。我就说天哪，你高二耶。所以他这几天都跟着我住在一起，他希望我带他去探访，他希望我带他怎么样去为传福音给别人。所以这是一个奇妙，因着神医治他，他原本只是一个打电动，而且他的妈妈说他超级孤僻的，可是他因为来教会，他开始学习。他这一次还去台东讲道，他去台东短宣，去台东讲道，他预备约瑟的故事。他那天传简就我，约瑟是谁？我想说你要干嘛？他说因为我要讲他。哦，是感谢赞美主。我还以为他网络的昵称要改成约瑟啊。下一个呢，孩子呢很奇妙，他叫吉祥。往下，这是我们的孩子，都是一个一个救回来的。你看他们，哦，灿烂的笑容，背后都是牧师辛苦拔花生的，啊哦，往下，这个孩子叫吉祥，哦，他很特别。他6年级的时候，松山高中就要挖角他去打篮球，可是他从小就跟他的爷爷跟奶奶，现在跟他的奶奶住在一起，两个相依为命，所以很多的老师要告诉他，你要照顾奶奶，你先不要去台北。
这个孩子很特别，今年暑假我特别都把他带在身边，我也带他去环岛。因为这个孩子，他说他小时候，就爸爸妈妈生完他之后，妈妈就离婚了，就离家出走。爸爸因为赌博，所以奶奶也把他赶走。可是知道吗？你到他家去的时候，你会看见整墙的奖状。他是一个非常品学兼优，而且五育均匀的人。他是篮球队，是田径队，然后他田径是练五项的，什么标枪啊、跨栏啊，什么都是他。那这次我带他去环岛的时候，我就告诉他，吉祥，你受卡那一段，你要给我们西大队拿第一个。他就很紧张，他说：“爸爸，我可以吗？”我说：“你刚当然可以啊，你不行，难道叫我吗？”啊，你知道我跟他去爬山的时候哦，我爬到山已经快喘不过气来了，他全部用重挡还给我骑上去，他跟我说：“阿 Sam， 你怎么样？你还好吗？”我想说：“你有问题吗？你看不出我吗？已经快翻过山崖去了吗？”就在这个暑假的第一个营会，那天晚上我带他去参加营会。那天晚上你知道吗？我就有个感动，我就跟他说：“吉祥，好不好？虽然你认识阿 Sam 不久，可是我很希望做你的爸爸。”啊，那天晚上就一直哭。他说他从来没有听过他的爸爸对他说过什么话，所以当我十天陪他环岛的时候，我就一直鼓励他，我说：“吉祥，你一定可以。我希望这给你一个里程，就是我会陪你一起环岛，但我也要挑战你。”这个受卡这个就是环岛最难的一个坡了，我说你要在我们 C 大队拿第一个。就讲完话他就不见了，知道吗？他骑得快比摩托车还要快，而且你知道我是骑公路车弯把，他是骑越野车，还有那个跨凶的，沿路用重挡飙到受卡第一名。我们往下看下一张照片，这旁边最难旁边那个，你知道他整个我们晚星骑摩托，他就突然间看那个风过去，谁啊？吉祥。然后骑上去的时候，还一边叼着那个果冻条，没有？阿正，我第一个哎。我说，证明一件事，我老了啊。真的，我就觉得感谢主。然后他就说，哇，他真的来了教会之后，他每一个礼拜来我们的当中，然后还邀他的同学。你知道吗？这个孩子很可爱，可是你可以知道吗？他三年级的时候，就在下面这个地方。于工厂工作，他每一天常常他的妈妈只要有阿妈只要有于工厂叫他去杀鱼，他小三就跟他阿妈去杀鱼。这个暑假常常他都六点多传东西给我，他跟他阿妈在菜市场卖菜。可想到这个这么乖巧的孩子，所以有一次我们母亲节遇到他的时候，他很自卑，他躲在那里。我跟他吉祥，你今天带多少同学？我请你们吃冰，但是我希望从今天开始，你每一天跟着阿 Sam。你跟着我，我希望把你像我自己的孩子一样带大。我们的同工也把他当孩子，这就是他的工作环境哦。他的手下一张，我常常会有那种鱼刺刺到的。小三跟着他阿妈一起去鱼工厂上班，所以小草是有医治性。教会在乡镇，我们一定要把神的医治带下来，医治这些人，改变他们的生命。最后往下，我说其实下一个 PPT， 下一个，这是我们的教会。还没改建前，很多人都咻就过去了。我爷爷留给我爸爸的房子，他是很感谢神。在过去这几年，我们经历了教会的改建，也谢谢青年牧区。下一张 PPT， 他们那时候在我们改建的时候很辛苦的时候奉献，可是很奇妙，在这两年，我们的教会真的坐不下了。我们有这样看，其实是有四层楼。我们一直想，只要把这些人塞进这四层楼，应该没什么问题。可是嘛，两年前，我的堂哥他是建筑师，他说这个建筑物有点危险，因为这个绝对不是要来承载这么多人的建筑，所以我们就在思考，主到底你要带我们去哪里？难道是买地？我们种花生已经种成这样了，你还要，对不对？还要再去募款，太辛苦了吧？就很奇妙，上帝就让我们去学校。我们跟苏澳国小租他的副礼堂，他的副礼堂呢，我们可以塞到400个人。好，然后你知道这个租金怎么算吗？用一次含冷气哦。500块，所以我们一个月算应该是2500，对不对？可我们觉得不太好意思，凑个整数3000块给他。那当我们说我们一个月跟你住3000的时候，他主任还说：“哎，阿森牧师，如果你有困难，跟我们讲一下，可以再便宜一点。”我真的很不好意思说可以再便宜一点，好吗？好，可是吗？你看下一个 PPT， 就上帝就带领我们教会，哦，从过去的20几到现在120多人，那也很奇妙。我们现在有3个陪读班的点。
一个在东山，一个在苏澳，一个在南方澳。南方澳是去年普渡拜拜完之后，里长打电话给我，他说：“哎，牧师，你可不可以把你们的陪读班带到南方澳来？”我说：“我们没有场地啊，场地我帮你找没有问题。”就过几天呢，那个庙的主委就打电话给我：“哎，李宝叔要我注意了，什么代志？”他说：“里长跟我说哈，你们需要一个空间，你要不要来看一下我们有个房子？”我说：“真的吗？”他说：“就在公庙的旁边，会不会介意？”我说：“免费的当然没问题啊。”我就去看，哇！他说：“水电都他们算他们的，哦，因为他们七月只有演戏的人会住在那里，其他时间都不会用。”那我就说：“那真的可以用吗？你们是庙。”我说：“没关系啦，主委都说话了嘛，因为我那时候都说我是主任，主任，你看你要用就拿去用了。”我们就真的在南方给他成立一个陪读班，然后用庙的公那个房子。结果呢，有一天主委就打电话给我。他就说：“哎，牧师，你有认识牧师不？”我说：“该不会露馅了吧？”他说：“因为我们这里哈，王爷说有一个鬼赶不出去的，只能找牧师。”然后我就去了，那个主委说：“哎，你不是主任吗？”然后后来里长说：“没啦，他是牧师啦。”啊，你是牧师哦？我想说死定了，他会不会把我赶走？他说：“哎，这里啦，都这里笑脸呢，就去为他祷告，他就得释放。”结果他就离开之后，那个主委就跟我说：“你不会来跟我抢生意吧？”我说：“不，主委不会，绝对不会来跟你抢生意，我只是来照顾孩子的。”所以我要鼓励你们，真的，我觉得在乡下，我们就是经历上帝的信实，神怎么样帮助我？相信很多的乡下需要你，需要每一个年轻人。感谢主，今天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回乡才子传道，毕业于台湾师范大学音乐研究所指挥组，目前在嘉义活水贵格会的青年牧区全职服事，渴望用音乐为神发光。出生时周道扬的右耳就被发现有肿胀型弦管瘤，即使开刀也难以治疗，他的父亲选择在眼泪和祷告中交托。就在十岁那一年，血管瘤竟然奇迹般的不药而愈。这段经历让周道扬清楚感受到神的真实，也在他心中种下了极大的信心种子。13岁时，周道扬在一场特别聚会中蒙召，决定将一生为主而活。在音乐这条路上获奖无数的他，研究所毕业后婉拒了国外乐团的邀约，选择回应神的呼召，回到嘉义服侍自己的家乡，并且持续用音乐为主发光。让我们一起热烈欢迎回乡才子周道扬。哈利路亚，好不好？我们要拍掌，就大声的拍掌给神。哈利路亚，一起来祷告。父神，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求你现在下午更多的恩膏在我们当中，对于我们的心来说话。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阿们。大家好，我是道扬，真的很谢谢 Asia for Jesus 这一次可以邀请我来。大家刚刚看到这样子的一个影片，没错，我是一个指挥。从大学研究所时期，我就开始在各个的音乐会的舞台上面会出没，然而我却很清楚的知道，我自己不是我的生命的指挥家，上帝才是，好不好？跟你旁边人说，上帝才是你生命的指挥家。我从一个指挥到现在在嘉义服事，大家知道吗？2016年，全台湾人口老化最严重的地方，我没有想到竟然发生在嘉义县市当中。我现在呢离开了指挥这样子的行业，我现在回到了我的家乡，我在嘉义活水教会里面全职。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改变？为什么我会有这样子的心智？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促使我现在可以毫无反顾的回应神的呼召。这里呢，就要让我很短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生命故事。
其实呢，我小时候我是一个非常害羞、非常胆小、非常惧怕的一个孩子。那我还记得我小时候去幼稚园的时候，去学校上学的时候，我一定是躲在全部的班上那个最角落、最角落的一个地方。我完全不知道该怎么样跟人相处，我也完全不知道该怎样去接触人群。所以呢，我还记得老师就把我爸、我妈 call 去，说：“哎，你的孩子可能有自闭症的症状。”所以请你去好好看一下。哎，结果我现在竟然长得那么活泼乱跳，对不对？那神的恩典。对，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其实我从小刚刚也看到了，我有一个在右耳上面罹患了一个很特别的疾病，这个疾病叫做肿胀型血管瘤。如果你今天在这当中你也有一些疾病，我相信神要透过你的生命成就大事。对于婴儿的我来说，这个疾病、这个肿瘤，那个时候医生就宣告有两条路可以走。第一条就是开刀拿掉。然而医生呢，也同时说出了另外一个很关键的一个事实，就是如果这个开刀失败的话，可能会大出血，当场就去世。也有可能呢，我的耳朵就因此颜面神经从此扭曲。然而，如果我开刀成功，这个疾病还会再继续长出来。什么意思？就是开刀不会好了的意思啦。所以呢，这个呢，如果医生就说不开刀，你还有第二条路可以走。第二条路就是你可以吃类固醇，抑制它成长的速度。哎，大家知道吗？抑制是什么意思？抑制就是长慢一点的意思。所以呢，就长慢一点，到最后它还是会长大，长到一定的状况以后可能爆破。爆破了以后呢，就当场可能大出血，或是颜面神经从此扭曲。什么意思？就是吃药也不会好了的意思就是了。在那个时候呢，台大医院和马偕医院一起证实宣告了我的病是无药可医的当下，我的父母不断地为我祷告，不放弃我，用泪水把我放在神的面前，把我的耳朵，把我的生命交给神。两岁的时候，我的耳朵达到最大的一个状况，后面很神奇的，它就一年一年逐渐变小。在我十岁那一年，这一个疾病竟然无药，没有开刀，没有吃药，在医学都没有办法证实的情况当中，我现在如今32岁，我还可以健康的站在大家面前，好不好？拍掌，我也荣耀给神。哈利路亚！我有一个很深刻的一个意念，就是。生命是神给我的，我的生命为主来梦想，为主来发光。我也开始学习到用信心来祷告的时候，交托在神的手中，凡事就必成就。跟你旁边人说，用信心祷告。我的生命也因此开始决定，不再看我自己的胆怯，不再看我自己的胆小，学习靠主更阳光，不再只是小鸡的生命，而是如鹰展翅上腾的生命。而这一个信心的祷告，让我的生命也开始有了突破。罗马书第11章第1节，好不好？让我们一起同声一起来读，请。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在你的家庭，在你的学校，在你的工作上面，鼓励你去看到神要在你的地方为你做奇妙的事情，然后用信心去祷告的时候，就可以看到神的奇妙。好了，我要继续讲下去了。我因为在教会的这样子一个背景成长，所以呢，从小也就有接触音乐的机会。为什么我一开始会弹钢琴？完完全全是因为那个时候儿童主日学没有私琴，所以呢，那个教会的就是有一个会弹琴的老师，然后就来教我，为的就是希望我在5、6岁的时候可以赶快有机会填补那一个服事的空缺。哎，在场有没有人？你也是从小就是在教会里面，然后有很多的服事在你身上的，偷偷挥一挥你的手，好吧？哎，旁边如果你有挥一挥你的手的人，帮我拍一下他的肩膀，说：“亲爱的，神纪念你。” OK。不知道你的心情当时是怎么样了？可能你很享受，可能你很喜乐啊，我非常的为你开心。然而对我而言，这是一个会让我当时又紧张又有压抑的事情。尤其如果你遇到的啊是那种非常哈利路亚的欧巴桑，不是的
妈妈们，然后或者是那种阿公们，然后跟你那个一起服侍、一起配搭，然后呢，你在那边弹，那个时候的歌可能就是那么的。什么起一摁 DNA 这种，对，然后弹弹弹，然后他就带着一抹微笑，然后站在钢琴旁边，然后对你这样一跟你这样子一起练习，然后呢，忽然之间就可能飞来一米，哎，道阳啊，道阳啊，你刚刚压的那个和弦哈，听起来很不感动呢，哎，谱上就 F 大调，你还有怎么感动？对，哎，你可不可以给我一点，就是更属灵的音色啊，钢琴就钢琴，你还什么音色？对，我就那个时候就觉得啊，算了算了，就是只好这样子过去，这样子没有办法的服侍的生活。到了我国一的那一年的寒假，因为我参加了一个很有恩高的一个特会，使得我的生命有一个全然的翻转。所以再次帮我鼓励你旁边的人说，恭喜你来对特会了。当时我在聚会当中，我被很深刻的提醒，就是全然的奉献。这个全然的奉献，更重要的是主权奉献。我们说主权奉献，对不起，台湾国语，主权奉献。神提醒了我们，神提醒我说，我的生命是给他的，我的生命是他也给我的，那我就要有一个决定，不管走到哪里，我要把我自己献给他。很特别的是，当我有这样子的意念，我把我自己奉献给神的时候，我开始发现我的心态、我的价值观开始改变了。而因为我的改变，我在学校里面还是有机会会帮那个合唱团伴奏。伴奏的时候呢，音乐老师开始跟我说：“哎，你的音乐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生命力。”我记得之前的时候还没有啊。哎，我开始就在音乐比赛当中慢慢的得到了一些的优胜的成绩。从普通班的国中高中的背景，抓住一个原则，奉献自己为主发光。神让我用主修作曲，然后进到了大学音乐系，之后呢用指挥进到了研究所。甚至我在研究所实习的时候，瑞士交响乐团的首席指挥来到师大来客席的时候说，在我指挥的乐团当中，那个时候呢，我指挥音乐好像他就说有贝多芬的灵魂在乐团里面走动，好可怕哦！我觉得，对，他还两度邀约我说要我毕业以后加入瑞士国家交响乐团的指挥行列当中。哎，我的同学，我的老师就说：“周道阳啊，你的机会来了，你报喜啊，报喜啊！”但而当那个时候，我却更清楚地去思想，我的这一些到底是谁给我的？既然我的音乐里面有贝多芬会走动，我更希望人家从我的生命当中看到的不是贝多芬，而是耶稣。祝福你的旁边的人说：“你的生命要看到耶稣。”我发现那个时候我在想的时候，没错，在音乐当中很容易感动，但是呢，我在生命里面却有一个画面，只要出现的时候，我就会被震撼，被满足到不已。就是我看到当有人愿意把自己的生命交给神，决志信主的时候，我就会落下眼泪来，在心中真的对神有一个很大的呼喊，说主啊，没错，这是一个最极大的满足。我发现在神把放在我的心里面的是一个对生命的负担。既然如此，我干嘛还要跑到国外去呢？去国外的目的是什么？那个时候很强烈很强烈，在我祷告的时候有一个声音跟我说，我的家乡嘉义目前的基督徒比例还只有1%不到。我更希望看到的是神在我的家乡当中带来翻转，带来复兴。我把我自己的主权奉献给神，所以我回到了嘉义，回应神的呼召，就是想要看到神在我们的家当中做大事。这个是2011年，我刚回到嘉义活水教会的时候，我们在教会的地下室，小小的地下室里面，我们在那边聚会。当时青年人聚会就长这个样子，就不到20个人，我根本不知道该怎么做，就觉得就带大家唱唱诗歌，玩玩游戏，很开心，然后一起去传福音这样。然而呢，在一些的牧者长辈的鼓励和提醒当中，我去学习顺服属灵长辈，而我就看到顺服神就更多的祝福赐下来。顺服的具体行动是什么？就是跟随你的牧者，
跟随你的领袖。我们说跟随领袖，我们开始尝试更多不同的触角，为要更多的用不同的方式来接触年轻人。我们现在来看一段我们这过去这几年在嘉义所做的一些事情的影片。这是我们去年的回顾，两年前的回顾。我们做了一些就是密室脱逃的东西，在我们的教会当中，把教会弄得像鬼屋一样。然后呢，年轻人就看得让人很开心。然后呢，当时呢就是饥饿游戏超夯，所以我们所有的青年牧区的同工把自己弄成很像都城的样子，来的人呢，反正你们就要脱逃就对了。我们去那个烤肉打鸡蛋，然后透过这样的方式吸引更多的人带领他的朋友来到教会里面。那我们也自己就是做属于我们教会自己 DNA 的青年人的营会。那个时候呢，三个台风来，但是神给我们恩典，当我们要出去玩的时候就没有下雨，当我们进去聚会的时候外面就滂然大雨。我们也在那个当中，我们120个人经历到神的恩典是够我们用的。透过打卡板，我们让新朋友呢更多的认识神，然后也就在当中有一个一定的互动。那我们每一年呢都一定都会有就是包水饺的这样的一个活动，让大家可以一起享受在吃当中。我发现只要大家吃在一起，年轻人们就会喜欢来到教会。秋天落叶的季节，秋天不是落叶的季节，而是感恩的季节。但是我们的感恩节的这样子一个活动，因为我自己学古典的背景，我也开始把一些的古典音乐带到了教会当中。股票还刚刚上市呢，爽！好，再一次拍掌，归荣耀给神，哈利路亚。所以我们开始了一些不同的布道会，不管是包水饺、烤肉，我们刚刚看到了很多等等。我的牧者领袖鼓励我用创意多举办一些的福音聚会，我们就学习挑战自己去办福音的聚会，就是为了要顺服牧者的建议，跟随领袖的脚踪。很恩典的，当我不断的这样子去带领年轻人用创意来传福音，我们的聚会的氛围也就逐渐的来改变了。每一次的改变就吸引了更多的年轻人，下一次的时候愿意更多的来当同工。我们的原本的聚会从地下室越来越坐不下。下一页，2013年的时候呢，原本那个小地下室已经被50几个人挤爆了。教会发现年轻人的成长，也愿意为着我们把教会原本的大储藏室改建成新的会堂，让我们的青年人来聚会。我们也正式的转型成了活水青年牧区。所以呢 ，dedicate 主权奉献，跟随你的领袖。再一次帮我鼓励你旁边的人，有信心的跟他说，要跟随领袖。感谢主。看到当我愿意的时候，当我顺服的时候，当我真的开始去做的时候，不管做了什么，主权交给神，神就动工。而接下来要跟大家讲的是 eager， 就是心中要看到一个复兴的渴望。我们说渴望，心中要看到一个突破的梦想。说梦想，因为开始有梦想，开始更多的激励激荡出不同的布道会，我们也更多的去探访。几年前新店行道会他们推动了微笑卡，我们也把这样的微笑卡带回到嘉义去活动，用微笑改变世界。哎，我们实行了以后发现，哇，这是一个好棒的方式，可以接触新朋友。哇，这是一个好棒的方式，让我们的年轻人可以透过这样子一个软性的平台，带领年轻人，带领他们的同学、好朋友来到我们当中。所以这两年，我们呢从小组推广到了牧区，也研发了属于我们自己的创意。施比受更为有福，我们一起推动了 Let's Give, Let's Dream, Let's Love 的祝福卡片。那透过认领，祝福同学，祝福身边的 VIP 们，
并在 Big Day 的时候邀请他们进到教会来收割，成为神家中的一份子。神也很特别，在去年开始打开了几所学校的门，使我们可以光明正大的进到校园里面，在周会当中的时候去分享生命的课程，更邀请我们进到校园去成立小组。左边那个是我们的一个校园，那我们在去年一整年的当中呢，我们进去了两个小组，今年学校已经跟我们有了接洽，他希望我们呢可以有更多，所以呢我们在今年九月开始，我们要有五个小组进到学校里面去分享。感谢赞美主，哇，哈利路亚。当然这个当中，我在这全职的六年当中，为主梦想里面常常在过程当中有很多的挑战，很多的艰难，很多时候我都会想说算了啦，不要做了。很多时候想说那么辛苦，那么不容易，压力那么大，然后三不五时那个同工可能有一件事情就要来争吵，我根本不知道该怎么做，算了算了，主啊放掉。然而这个时候我就再一次的神会提醒我，回到刚刚一开始跟大家分享的 T， 用信心祷告，再去抓住神给我的这一份渴望。罗马书第五章这里说到说，不但如此，就是在患难当中也是欢欢喜喜的，因为知道患难生忍耐，忍耐生老练，老练生盼望。所以呢，神提醒我，我就不放弃的继续坚持下去，相信神的心意，相信神的带领。纵然有时候会有挑战，纵然有时候会有困难，单单的抓住神的应许，不放弃的祷告，就看到一步一步上帝的恩典够我用，一步一步这些的难关，这些的风浪，神都带领我们走过了。当我们愿意坚持下去的时候，就看到自己我的成长，也看到了我们离复兴又越来越近了。所以再一次帮我鼓励你旁边的人说，你就是复兴。哎，你有可能会说，哎，周道阳啊，那你放弃了音乐这样子一个大好的发展机会，不是很可惜吗？哇哦，跟大家分享，很奇妙的结果并不是这样。神在我愿意把我自己带回到他的旨意当中的时候，神就自己开路。当我回到了嘉义当中，就是那个时候呢，嘉义因为这几年，这五到六年当中，嘉义的国际管乐节每一年都在嘉义举办，所以嘉义非常的重视学生乐团，我指挥的背景因此可以在学校里面客席来带乐团，进而接触学生，接触老师。然后你们知道吗，指挥有一个事情要做，指挥就是要选曲。所以当我选曲的时候，我就会特别选创世纪啊，挪亚方舟啊，极点的勇士啊。所以呢，我在跟大家分享的时候，在大家练团的时候，就可以用曲解的方式，然后来跟大家分享福音。哇，这是我从来没有想过神可以做的事情。这个东西还没有结束，因为我大学作曲的背景，两年前政府，嘉义政府希望可以找寻嘉义本土的作曲家来为嘉义写曲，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被几个地方的老师们推荐，所以呢我写下了嘉义纪念老市长的交响诗。我可以因为我的那个演出，有没有看到左边那个 Peace 嘉义，就是那一首曲子，我可以呢大辣辣的在那个文化局的那个节目单当中，透过介绍作曲家那一栏来分享我自己生命的见证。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我们每一个人的专长，但只要你愿意把你的专长献给神，放在神的手中的时候，神就要透过你的专长来做他自己生命当中的大事。阿们。所以祝福你旁边人说，神要使用你做大事。我自己还有一个梦想，就是可以在教会里面成立管弦乐团。我还有一个梦想，可以带领教会的弟兄姐妹唱诗班，唱到社区里面去。如今这些事工都开始在我们的教会当中一一实现当中。去年的圣诞节，我们活水诗班正式第一次的进入嘉义县立音乐厅演出，在圣诞节的时候跟大家在大型的音乐厅当中分享耶稣的爱。我也可以在这里面透过曲解，然后很像
就是可以直接再跟大家做一个大型的布道会。我发现如果我那个时候没有回到嘉义，这些事情没有发生，没有办法发生。如果我没有去回应神的呼召，神用别人做事，我在国外可能只是感动在当时神给我的音乐这一环。然而当我愿意回应神的呼召，勇敢地回到我的家乡的时候，就发现神透过我的生命去成就那不一样的事情。用信心祷告，把主权奉献给上帝，并有一个突破的渴望和梦想。当我分享到这里，我听到这里就发现，哇，这一次我来的时候很像在分享一个 tech show， 而我分享的就是一个 TED， 信心祷告，渴望梦想，主权奉献。好吧，我们一起来念一下：信心祷告，渴望梦想，主权奉献。2017的下半夜，祝福你，你的生命也要因为你的愿意，因为你的摆上，要有一个不一样的故事发生在你的生命当中。所以再一次祝福你旁边的人，说让我们一起经历属灵的 TED。 张伯涵，非洲肯亚宣教士。大学主修历史的张伯涵曾经担任过国中历史老师以及餐饮学校的辅导老师。在巴拿巴宣教学院就读期间，他领受了对中国的负担。结业后，神并没有带领他进入中国，反而引领他前往位于非洲东部的肯亚，展开长期的海外宣教旅程。张伯涵一次又一次地学习放下自己，拥抱不同文化背景的差异，并且以爱为出发点服侍当地的居民。从2013年开始，因着肯亚对中国政策的改变，大量的华人开始涌入。如今，张伯涵在肯亚奈洛比最大华人教会担任传道，服侍许多来自中国的弟兄姐妹。他以超乎想象的方式回应了起初的呼召。他期待能更多分享神的爱，让无论是华人或是非洲人，都能进入到天国文化真正的自由和祝福中。让我们一起欢迎肯亚宣教士张伯涵。弟兄姐妹平安。我那个从非洲回来，然后第一次看到大家做的这么整齐，所以有一点激动。因为我们通常可能都是比较就是随性然后很自由的状况，所以我有一点紧张，因为大家非常有纪律组织。好，那我是伯涵，今天很高兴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呼召 calling。 我现在在非洲东非的肯亚宣教进入第7年。那哇，有没有人知道肯亚在哪里？非洲，对，很好，是东非，不是南非。那当我们说到非洲的时候，你会想到什么呢？大象、长颈鹿，还有呢？大草原，还有听到好多好多不同的动物，好，黑黑的，好，对，都没有错。我第一次听到非洲的时候，我想象到的就是饥饿三十的黑人小朋友，然后肚子很大，然后四肢都很瘦，感觉离我非常的遥远，很陌生，很无能为力。没有错，这就是我们对非洲的第一印象。那我在非洲到底做什么呢？大家有没有很好奇？好，那我们欢迎一段简短的影片，然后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在非洲大概做些什么事，好吗？好，让我们一起欢迎这段影片。不管我们到哪里都可以看见社区的需要，我们就进到哪里去。Jesus loves the little children, all the children of the world, red and yellow, black and white, they are precious in His sight.
这个影片非常的简短，也很简单，但是呢，就是大家可以稍微的知道、了解一点点我所做的事情。那我今天有感动跟大家分享，也要鼓励我们当中一些年轻的弟弟妹妹们，你可能觉得自己很平凡，跟我一样，我不会唱歌，也不会指挥，也不会演戏，也不会拍电影，当然也不会养动物、开农场，也不是嗨咖的朋友们，所以我很平凡。但是我们一定要相信神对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有呼召的，阿门吗？好，跟你旁边的说，神对每一个人都是有呼召的。好，我想跟大家分享我的生命故事。在我3岁那一年，我的爸爸因为脑瘤手术失败而过世，就是从他发现有脑瘤到手术失败，短短不到半年的期间，然后我就失去了我爸爸，而那时候我只有3岁，所以可能就是还不是很有印象跟理解，可是生命的脆弱跟死亡却在我的生命当中变得很真实。也因为这样，我从小一直在思考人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我的母亲独立抚养我跟哥哥妹妹，我们家3个孩子，因此她从小就告诉我们，她活着的目的是为了我们，也希望我们可以达成他心里的期待，成为他的安慰与骄傲。我妈妈希望我成为老师，就像刚才说的，我达成他的梦想。所以我从小就觉得，哇，我生命的意义就在于满足我母亲的期待，考上师大。可是我爷爷是一个中医师，所以他从小也一直告诉我，希望我可以像他一样，将来当一位医生，可以帮助很多人，救很多人。但在我内心却有一个矛盾，如果当医生可以救很多人，帮助很多人，为什么医生救不了我爸爸，帮助不了我爸爸？那当医生真的有用吗？这样子的疑问跟矛盾就在我内心当中伴随着我成长。因此尽管我非常努力，在各方面我想要达成妈妈的期待，也满足爷爷的期待，可是我还是非常的空虚跟彷徨。直到我在这里认识了耶稣之后，我发现我活着的目的不是为了满足爷爷的目标，也不是满足妈妈的期待，更不是为了与我周遭的同学朋友们去比较，而是有一位创造我的神对我的生命有一个独特的计划跟安排。因此我不需要因为别人的期待，好像在学生生活时候我觉得我喘不过气，我需要不停地与别人比较，然后让我妈妈觉得她有成就感，而是神创造我是独一无二的，我的成功也是完成神在我生命当中的计划。但是弟兄姐妹们，这不代表我好像哇，我得释放了，我找到自由了，我可以随心所欲，反正我不需要为妈妈而活，也不需要为爷爷而活，也所以不用听他们就是有什么计划，不是这样的，而是代表我们需要来认识神，来寻求神，才能够用神永恒的眼光来认识自己。所以在我们今天要讨论的题目叫呼召，我们要领受神给我们每一个人独特的呼召之前，我们需要花一段时间好好的来祷告、寻求跟等候。我记得在10年前，可能更久，因为我在非洲久了，我时间对我来说有一点困难、模糊。非洲人都说 You have watch, I have time, 就是你有手表，我有时间。所以有一次我参加一个学校，就我在那里读一个国际的学校，我们的副校长他过世了，然后我去参加他的追思礼拜，结果他9点开始，然后我是第一个到的。然后他们因为都是外国人，所以那个非洲人就是负责那个火化的那个就问我说，哎，你是他的家人吗？然后我说不是，他是我副校长。但是就一直等到11点才陆续有人来参加，然后这是我们那里的时间概念。所以我刚刚讲到，好，回到重点，就是我有20分钟可以分享，然后我就想说
有点困难计算那个时间，可能就是讲到我被请下去，应该时间就差不多。好，我们回到重点，就是差不多十年前，我也是坐在这里，然后对我的未来感到惶恐迷茫。我很想知道神对我生命的旨意跟计划。于是，每周我们小组都会参加祷告会啊，小组的祷告会、教会的祷告会，然后有的时候是被逼去参加，因为小组长会点名，然后我就去参加。在参加的时候，在敬拜当中，有一句歌词就进到我的心里面。那句歌词，那首诗歌叫《我的一生在你手中》。那句歌词是：献上我最爱，在祭坛前不带走。献上我的最爱，在祭坛前不带走。我突然唱不下去，我觉得神啊，我怎么可以把我的最爱献在祭坛前呢？就是亚伯拉罕可以献上，但是我不行，因为我没有那样大的信心。因此我就趁着大家都很 holy 很追求的时候，我就默默地离开了现场。然后虽然人离开了，可是神是无所不在的，所以跟你旁边说不要偷偷离开聚会。然后因为我偷偷的离开，想不到离开居然在门口拿到申培的招生简章。那时候的申培宣传是这样的：如果我们能够花十几年的时间受教育，读这世界上的知识、智慧、东西，为什么我们不能够花两年的时间好好的学习圣经？既然我们信主了，我们知道我们的一生是上帝所掌管的，而圣经是神的话语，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也是我们生活的指南书，为什么我们不能够花两年的时间好好学习神的话呢？我才发现我把时间、我的青春看得非常重要。那时候还青春，现在不青春。然后我感觉念申培神学院应该是老了没事做，然后退休了再来念。那个院长不要骂我，就现在就那时候觉得去念实在太可惜。我有很多我自己的梦想啊，我想做的事啊，年轻人应该有自己的梦想啊，妹妹。好，所以我就开始跟神摔跤，我觉得神啊，我要当老师，老师退休了还有退休金耶，你怎么可以让我献上我的最爱、我的时间、我的青春，就是献给你呢？可是神居然很神奇的，不只透过申培招生简章，还透过一个影片，是就看电影，然后就一个影片的一句话，把我整个人都打醒了。那句话是：没有人在国家发生战争的时候寻找好的工作机会，没有人会在国家发生战争的时候去寻找好的工作机会，而现在正是神的国跟黑暗国度在征战的时候，我却在寻找钱多事少、离家更近的工作。因为那时候我在当老师，其实蛮近的，就是坐两站公车就可以到了。可是我想要就直接就是再移更近一点，直接在我家旁边那个学校，这样我就可以走路去上班，然后中午还可以回家午休一下。所以有没有很软弱？所以你们比我更有盼望。那么到底我们有真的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吗？我们真的有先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吗？就因为那样子的一个电影的台词提醒了我，也像昨天 Steve 分享的，只有当我们真的把神摆在我们生命当中最优先的次序的时候，我们才能够明白他对我们生命的呼召。因此我就报名了生命培训学院，然后开始就读。我不是要做招生，在申培了两年当中，神帮助我真的与他建立关系，也完全改变我看神、看我自己的眼光。因此呼召，我们一再强调 calling 不再只是关于我自己的梦想跟我自己一个人的事情，而是神的梦想，我怎么样参与在神的梦想当中，恢复神的国在这个就是我们的世代、我们的领域当中。
当我念完申培，我不是奇迹似的马上就去到非洲，而是神开始要我在各方面来装备跟调整自己，我还是回到了原本老师的工作当中。我知道我需要在我所在的领域里面带来改变，如果我在我现在所处的环境里面都没有办法传福音，没有办法发挥影响力，那即使我去到世界任何一个角落，去得再远，只是电话费更贵，然后就是机票更贵而已，并不会发生任何的影响力跟改变。因此接下来的每一天都是我回应呼召的练习，接下来的每一天都是我要回应呼召的练习。我需要将耶稣带给我的同事，带给我所能接触到的每一位学生，因为只有耶稣是唯一能改变我们跟使我们生命有意义的。所以我需要在神仍然把我放在的环境当中，领域教育的领域里面来发挥影响力。每一天我都可以为我的环境带来一些改变。我相信神现在也呼召我们每一个人进到我们现在所处的环境，为你的环境带来一些改变。我在学校当老师期间，学校的卫生环境非常糟糕，因为那间学校是很特别，他允许学生随便乱丢垃圾，因为他觉得学生就是在这个阶段，他们只要获得了释放，将来他们进入社会就会，就是因为他们已经悖逆过了，所以就不会再悖逆了。当然这跟我的理念有点不太一样，但是那时候我们那个学校是这样子允许的。所以我常常一进到学校里面，我就感觉环境非常脏乱。可是感谢主，因为我不住在学校，而且我是辅导老师，所以我常常需要去外校开会跟探访，所以我觉得也还好，就没有那么忍受不了。但有一天神就感动我，你要不要为你的环境带来一些改变？你是可以为你的环境带来一些改变的。我说神啊，全校那么多人，为什么是我？而且捡垃圾的速度根本比不上丢的速度，你知道高中生就是随时都可以在树上，在哪里，就是在你的座位都可以坐到，哎，怎么有一杯奶茶，然后珍珠就掉在你的座位？就是神啊，我去捡垃圾的速度是比不上这么多人丢垃圾的速度，所以而且大家都习惯那么脏，然后我这样去捡，大家会觉得我是怪咖，还是就我有什么问题？可是神又提醒我，每一天都是你回应呼召的练习，每一天都是你回应呼召的练习。因此我买了一个那个橘色的塑胶手套，大家有看过吗？橘色的塑胶手套，因为我有一点洁癖，我觉得那个白的太薄了，可能会就是对，然后我就开始在校园内担任捡垃圾阿婆的角色。很遗憾的是，在那个过程当中，校园的环境并没有因为我而干净整洁很多。可是在这过程当中，我学习到我们应该积极在生活的各个领域恢复神的心意，神的国。而这也是神呼召我们每位基督徒的责任。如果我们对于很多我觉得不合理的事情，可是我却觉得习以为常，理所当然，那么在这黑暗的时代，我们是没有办法发挥任何光跟影响力的。因此如果我们今天来参加特会的每一位弟兄姐妹，你是为着呼召而来，我想鼓励你去发现是不是在我们周遭的环境当中有一些不合理的事情一直在发生，可是我们却已经习以为常呢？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因为我妈因为这件事情觉得我应该去选里长，她觉得太可惜。就是我每天那时候我念申培嘛，然后每天要等公车，在我家楼下就有公车，这是我跟神的祷告，因为我不想要太麻烦。然后我在等公车的时候，就是公车站牌是写着不准停车，可是总是会有计程车就挡住在那个公车站牌前面，所以公车就会因为计程车挡住了没有看到我，他就
略过了我，略过我就走了。然后因此我常常生陪，常常迟到。可是不是我的问题，是因为车就没有看到我就走了。然后我很生气。后来因为也在就是领受呼召，我们可以为环境做些什么。然后我发现这个计程车一直停在公车站牌，公车站牌是禁止停车的事情是不合理，因此我就打电话投诉电话开始给里长，然后市民电话大家 都知道嘛，就开始打里长，打到后来里长就直接存了我的电话，然后一接起来就违章小姐，然后就是有什么宠物乱大小便什么我也会打给里长，因为我觉得这是不应该发生在我们环境周围的，不是吗？然后但是现在非洲的环境就是你随时都会有甚至人啊什么各种的大小便，可是在台湾我们是一个干净整洁的国家，所以这些事情是不应该发生的，我相信在天国里面应该也不会是这样子随地大小便，所以我就会常常就打投诉的电话去各个政府机关，然后就不管就是什么我在捷运上厕所的时候，如果那个厕所就是很肮脏或什么，我会打投诉电话。然后可能就是我妈她觉得不能理解，她觉得别人为什么都没有意见，然后你那么多意见。但是我觉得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神在训练我去敏锐，就是有哪些事情，其实我们常常觉得天国文化，然后我们应该在我们的所在环境发挥影响力。但是我们却让这些大大小小的事情，不合神心意的事情，一直的围绕着我们，而我们已经习以为常了呢。好，很多人可能想听我分享为什么会去非洲，非洲是我的呼召吗？我要诚实的说，非洲不是我的呼召，我对非洲也没有特别的感动，我只是想做神希望我去做的。马太福音24:14说到，这天国的福音要传遍天下，对万民做见证，末期才来到。因此预备耶稣再来时，神的国降临在我们当中，才是我们一切服事的动力跟目标。所以其实不管神将我们摆在哪里，我们都有应该做可以做的事情。神的恩典带领我去到非洲肯亚，在那里我发现仅隔一条街就有严重的贫富差距，虽然生长在同样一块土地上，不同的民族之间，不止华人跟本地的人，因为本地人也分100多个族群，我们都搞不清楚，因为外表都是一样的黑，但是如何使神的国临到他们当中，我能做什么呢？我相信神是使用我们所有的，不是用我们所没有的。在学校当老师的过程中，特别是在青年牧区，我感谢就是青年牧区担任同工牧养小组的过程中，我学习到如何传递意向，建造团队，因此我可以去到不同的族群当中去传递合一，去建立平台，也带来社区服务的行动。也因为在学校有校园开拓的经验，所以我可以去到非洲的工地里面去探访，然后去建立职场小组。也因为在牧区有牧养的经验，所以我可以在那里牧养华人教会，进而带动华人去从事当地的跨文化社区服务行动。然后我们华人弟兄姐妹当中有人是做中医拔罐推拿的，所以我们就开始把中医推广到非洲，让他们可以在那里就是足疗、脚底按摩，然后做中医拔罐，对，然后也去到当地的残障中心做义诊。临近的社区发生火灾时，我们鼓励会友参与赈灾，并且许多华人企业他们不知道怎么训练他们的本地黑人员工，所以我们进行跨文化的门徒训练，也开始了跨文化的职场小组，并且从孩子开始，就像我们刚刚的影片，我们会刻意的把华人的小朋友丢到本地的小朋友当中，让他们去跟他们生活，这样他们就从小就打在一起，学习在一起，玩在一起，就长大就不会有种族冲突了。所以在去年8月的时候呢， 我接到一个莫名的就是电话，是肯尼亚的总统秘书就是打来，他希望我们可以帮助肯尼亚去做华人的工作。有没有很就是很 shock， 是肯尼亚的
肯亚的总统秘书打电话说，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人来到我们国家，我们不知道对他们怎么办，因为他们都不会说英语，也不会说我们本地的语言，可是他们越来越多，然后造成我们的本地员工，因为在华人的企业里面上班是一年365天，然后每一天都要上班，而且是超时工作，那我们的本地人会去到华人企业工作，他们也是开始365天工作，他们就没有办法来聚会，所以我们的教会人数就瞬间减少了，然后你们已经冲击到我们的教会，所以我们希望帮助华人有更多的基督徒，也营造华人企业是基督教文化的企业，这样他们就可以让他们的员工周日来参加聚会。有没有很惊讶，就华人已经影响到当地的文化了，这些都不是我可以想象出来的，都是神的工作，而我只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与神一起同工，顺服他的带领。神的话是真的，他说当我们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其他的都会加给我们的。而我在非洲遇见我的先生，在4天前我们在这里举行婚礼，这些也是超乎我所求所想。因此弟弟妹妹们，神要我们回应呼召，不是好像就要我们一无所有然后孤独终老，而是他要给我们更适合的。那呼召一定会有困难跟挑战，可能大家觉得你都已经回应神的呼召，应该一帆风顺，然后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事实上并不是这样的，我在非洲遭遇突然被疯子打伤，然后被入室抢劫，然后绑成像粽子一样，而且脸被枪托砸伤，然后歹徒还觉得，哎，你们教会的钱怎么那么少，然后就生气了，揍了我一顿，所以应该考虑给我们加薪。没有啦，开玩笑。我的重点是，很多人觉得如果是神的印证，就应该要非常顺利，没有任何的阻挠或拦阻，可事实上却不是这样的，不然摩西就不会回应神的呼召，然后被以色列人气死，进不了应许之地。好，我最后特别想分享的是，当我们在寻求呼召跟命定的过程当中，我们可能会专注在神你对我的计划是什么，神你要我去哪里，神你要我做什么，可是其实呼召不是只有关乎我们个人，是关乎神对这个世代的心意，神要恢复他的国度在这个地上如同在天上。我记得10年前，这次真的是10年前，当光哥、信中哥、佳音姐他们一直在这里牧养，我觉得我其实很佩服他们，因为我觉得这10年就是我牧养，我就觉得我受不了了。但是当他们跟我分享对青少年的意向、对亚洲复兴的时候，我完全搞不清楚那是什么意思。然后我的小组长就丽吉姐，她就马上回应光哥的呼召，成为他的同工。因为丽吉的顺服跟回应，我也愿意顺服，成全支持我的领袖。我记得我们办过丰收100领袖训练，然后我是第一届同工，虽然那时候我还搞不清楚什么是丰收100，但我就参加了。而我知道成全支持领袖的意向就是我的意向，因此在这过程当中，神一步步的装备跟带领我，扩张我，有一天我才可以起来回应神要给我的呼召。我在想，如果过去10年真的是10年，我没有委身支持成全我的领袖，我今天是没有能力回应神要我去做的。而神的旨意永远都是传承，如果我们没有办法支持我们的领袖，我们的呼召也没有办法被成全。所以盼望弟弟妹妹们，我们现在在寻找一个神对我们的呼召过程当中，我们能够先支持我们领袖的意向。这是我回应神的故事，我相信每一个人都会比我更精彩，让我们把一切的荣耀归给神。